2018年国乒以全新的阵容出战亚运会，并取得了五金的荣誉回来，算是让国乒找回了乒乓帝国的颜面。出战的人员有樊振东、林高远、陈梦、孙颖等一干年轻运动员。运动健将在亚运会上表现出了极高的技战术水平，引得了众人的纷纷拍手叫好，也再次向世界证明了国乒后继有人了。这些人经过了大赛的洗礼，慢慢的成长成为了接班人，这是无可厚非的。可是近日有这么一则消息，可能会惊到丁宁与刘诗雯的粉丝。丁宁的主管教练陈斌在体育晨报节目中无意间透露出了丁宁与刘诗雯可能无缘奥运的消息。大伙听到这些，是不是各种想法涌现出了？这是抛弃老将退位让贤，还是说身上的旧伤导致会影响比赛？不是很清楚。如今中国女乒形势的人来说，可能比较迷糊。现在奥运会的名额主要是靠之前刘国梁传下来的老规矩决定的，名额的争夺五选三的机制，所以将会在丁宁、刘诗雯、朱雨玲、陈梦、王曼玉中选出三个人出来。如今的小运动员们在亚运会上的表现，比如获得混双金牌的孙颖莎，她的机会也是很大的。不过从女乒的主力人员来看，丁宁、刘诗雯和朱雨玲还是首当其冲的，不过被淘汰的机会还是有可能的。在节目中的陈斌就透露到，如果丁宁、刘诗雯还是一直输球，被淘汰是没办法的，毕竟我们要面对的是奥运会，而这次的亚运会就等同于对陈梦与王曼玉的一次中考，考试成绩的好坏将决定他们的机会。小编听到这些，越是对丁宁他们的担心，大家都能看得出来，今年的丁宁状不是很稳定，希望他们能再站起来，奥运会还等着他们。